说呀。周东海，这是你闺女吗？你说话呀。爸爸，你上哪儿去了？晚霞中的红蜻蜓啊。这是一帆，我男朋友。在我跟你爸眼里，永远都是他。你怎么在这儿呢？你不是急死你妈呀？我给妈妈写纸条了呀。你写啥了？妈妈，对不起，我走了。爸，你是不是又在被窝里放屁了？你要暖和。又有司机的油被偷了吗？让我快点去弄。我也弄。弄啥呢嘛？啊！我跟你说，你们还太年轻了。哎呀，被偷油很正常。老刘，是你的油被偷了啊！油箱都被人给卸了。这个玩意儿给你骗了，以后你就永远别管我叫爸。你找你那个兄弟非得开车，你妈说什么呀？爸爸以后再也不放开你的手了。爸爸应该学会放开你的手了。Thank you.